挑战靠白条发家致富，兄弟们，今天我和财富总这个分公司就成立了，感谢你一直为公司的付出，选择大于努力，选择跟对我们公司的人，我们才能进步这么快。是的，这个开业典礼一切都由我们的财富总全心全力自己掏腰包去搞的。我们现在就进去参观一下啊。这些呢是一些社会名流，一些祝贺语啊。这边牌匾还没开始接，这有鲜花，刚送过来的鲜花。劝总水里随了1000斤的老玉米。这里是签到板，这是文师傅拿来的贺礼40只老母鸡。这甘蔗意味着节节高升，兄弟们很有讲究。那2个柚子意味着不知道是什么回事。哎，大哥，你随什么礼啊？这一次啊？小弟献上东北洗浴会员卡1张。可以。礼炮我们准备好了，但是我们每天的环节拆箱子啊，这有4个。第一个啊，发的是顺丰，兄弟们不得了，这个应该是好东西。什么玩意啊？这个荔枝干。第一个箱子是荔枝干，跟那个龙眼干，这个就叫土特产。值了这箱啊，这箱很轻。一张纸，画吧，一张画。哎呀，字真漂亮。好字，很好。这是生鲜。地道盐焗鸡，刚好等下可以拿来招待客人，好东西。第3个不用看了，脐橙。哎呦，不错。我们这个字收到了，我们直接给它贴上去了吧。要不然我们这里这公司啊，这里面内饰这个装潢太简单了。这个江西脐橙早已远近驰名，来，东北的哥们尝一下我们南方的水，这样子吃嘛，可以吧？那它这里有个肚脐。这就是它的特点，所以叫脐橙。皮薄又细腻，我们一起为江西脐橙点赞，兄弟！我们的客人也陆陆续续到了，我们去迎接客人了。这不是长工吗？今天父老乡亲大好，我长工啊！厉害！长乐哥，一哥就背起1米来，那样子很好看啊！哎呀，太荣幸了！哎呀，恭喜啊！做大做强，非常好。现在是由我们的文师傅，哎呀，好字，我们的芒总所以说今天签完字，明天我们就解雇了他去海钓了。下一位呢是我们的长空长个大包又来了，这沙田柚啊，来，辛苦了，来，放这边。长空随沙田柚一袋。来，先坐。乐哥，哎，恭喜！感谢！恭喜！哎呀，一个精品水果来一箱。好，欢迎我们的罗菲林果然还有好酒。罗菲林好酒1瓶，水果1箱。哎呀，小虎，哎呀，有心了。小虎精品水果2箱。什么玩意儿？这个好货，一次性碗，一次性筷子。对呀。感谢白条林水一次性的碗，一次性的筷子。接下来有请我们长乐白条公司的唐董事长。长乐白条公司的财副总、人事部部长、财务部部长、生产部部长，长乐白条分公司的董事长财总。来，我们长乐白条公司的分公司揭幕仪式，3、2、1，开始！这个感觉出来了。现在接下来是我们长乐白条分公司的严
公司的资产就越来越大了嘛，这不得了。这上市就迟早的事。我们的建哥呢就开始搞生活了。这个我们就少放点辣椒啊，我知道你不能吃辣。可以，这个放个1-2斤就可以了。大哥不要。今天就是来了很多客人啊，我们就拿点我们的特产白条干去招待一下他们啊。啊，文师傅，来尝一下，没什么好招待的啊，尝一下，这我们的白条干。来，建哥，没什么好招待的啊。哎呀，没什么好招待的。这是参加的黄伟，我不要。这公司开业没什么好招待的啊。来。哎，我们后勤部长来辛苦了今天啊。谢谢。啊，仪式感满满，为你点赞。谢谢。啊，就公司没什么好招待的啊。来，尝一下白条干。对。来，小虎。哎呀，来尝一下。虽然说这参加的黄伟，要这也好吃啊。哎，张空啊，我们公司的特产白条干，尝一下。听说5块钱一条。哎，你吃嘛，就不要客气，没什么好招待的这一次。那小狗也有份，来吃吧。对，来。来，好啊，人也有份，狗也有份啊，现在。啊。哦。这个好大。好了。好，兄弟们，就因为羊不够，还不知道啊，我就不跟他们抢了，我就简单吃一点，不要跟他们抢啊，毕竟我是主人。明天我们就认认真真抽白条了，这2-3天没钓鱼了，都说不过去。